被中国退货后，两国抢着要购买波音飞机，最大输家已浮出水面。等到中国一退货，波音直接成波雅了。由美方挑起的中美关税战，当真闹得轰轰烈烈。所谓大象打喷嚏，蚂蚁抖三抖，刚刚从白宫手中接过第6代战机制造权的波音公司，现在就处在了一个很尴尬的位置。不说制造成本肉眼可见的暴涨，更欲哭无泪的是，中国也向他们关闭了市场的大门。这下可真是裁员裁到大动脉。要知道，在特朗普提出对等关税前，波音公司还和中方有一个大合同，那就是2架波音飞机的交付生意。可当中方表示不再接收这2架飞机时，几亿美元的大生意就在眼前跑了。更可怕的是，那跌得人头皮发麻的股价饶是如此，波音公司其实也不是这场中美交锋的最大输家。最大的输家同样在美国那边。如果要用一句话来形容波音公司现在的窘境，那么山重水尽疑无路最是恰当。自打中国拒收消息传来，波音公司的股东当真是人心惶惶，而华尔街的股市也没有让他们失望，只见一片哀嚎遍野。其实这也是能预见得到的。波音公司虽然一直都是世界航空航天领域的巨头，可积重难返，一直以来都有不容忽略的财务问题。等中美关税战一打，便更加捉襟见肘。从生产成本来看，他本来做的就是全世界的生意，各种零件配件都委托诸位生产国产出来。可随着关税壁垒升起来，1美元的铁运过来直接一架3美元，这飞机成本只怕高得吓破天，谁还敢买？于是本就亏损的业务亏得更惨戚了。可随着中国市场的失去，投资者的信心被打击得更甚。乖，中国可不单单只是一个零配件生产市场，更是一个无比重要的消费市场啊！那2架客机承载的不仅仅是一笔生意单，更是日后波音公司和中国长期合作的敲门砖。结果莫说扔敲门砖了，中方直接把门给你关了。其实也怨不得咱们，对等关税出来的时候就应该想到，这对世界市场该会有多大的打击。不单是波音，整个华尔街股市都一度陷入动荡，市值蒸发的好似烧冥币一般，动辄几10万亿美元。然而有些国家见到这一幕，似乎就有点坐不住了。3天内2架飞机遭退货，对波音公司而言也称得上莫大的打击。新浪财经4月23日的消息透露了，波音似乎在壮士断腕。原来他已经同意将部分业务出售给一家名为 Thoma Bravo 的收购公司，收购价高达 105.5 亿美元，显然是想通过出售业务获得资金流，来缓解接踵而至的财务压力。可一些国家似乎从中看到了商机，波音公司想打开中国市场，用2架客机作为敲门砖。有2个国家却好像想用波音公司作为投奔美国的敲门砖。这2个国家大家也不陌生，分别是马来西亚和印度。马航集团的负责人直言，他们正在与波音公司接洽，很想接手中国拒收的客机。印度也不甘示弱，塔塔集团一直搞着自己的复兴计划，一看中国竟然毫不留情地拒绝了波音的货，立马眼睛都直了，说正在竭力获取波音原本交付给中国的客机。巧合的是，印度女婿万斯现在正在印度进行访问，跟莫迪从经济一路聊到政治，很难不让人相信塔塔集团的购买意愿跟万斯访印没有关系，而且很大可能是印度对万斯对美方的一种示好。这部万斯同莫迪的访谈，替代供应链节点是一个很频繁的词虽然拗口，可意思却很简单，就是让美国与印度深化合作，向印度转移产业链。最终的目标自然是要将中国的制造业地位逐步代替掉。可实际上，印度制造业的先天不足早已是国际上众所周知的通病，产业链更是严重依赖中国。仅仅靠一次访问聊几句天，就认为能代替掉中国制造业在国际上的地位，只怕还要再等500年。不过还是有不少网友不满，认为哪怕忽略万斯与莫迪的交谈，单说印度如果真的将波音的客机接手，那不也是捡了个现成的便宜？此言谬矣。不少人以为中国拒收波音客机是因为关税战，这话是对的，但只对了一半。
看看这2架波音客机的型号737 MAX， 此前波音公司正是因为飞机质量问题饱受诟病，才一度入不敷支，而737 MAX 更是重量级，其事故率高得令人发指。别看它价格那么贵， 1.2 亿美元一架，经过关税一对等，价格狂飙到 2.7 亿美元，可质量却出奇的差啊。2018年，印尼狮航的一架737 MAX 刚刚起飞13分钟就轰然坠毁。印度和马来西亚的购买意愿这么强烈，那就真的有福了，有人接单。波音其实也称不上中美关税战的输家了，虽然生意不好做了，是个无奈的现实，但好歹还能混口饭吃。那谁才是真正的最大输家？特朗普给出了答案。时间来到华尔街的星期一，这片战火纷争的地带今日更是不太平。只见3大股指好似约定好了一样，纷纷拉钩表示你跌我也跌。一天跌下来，美元指数直逼3年来最低点。这场黑色星期一的原因却跟经济沾不上一点边，而是特朗普的一句话引发的。在特朗普挑起单边主义，实行贸易壁垒的时候，美联储主席鲍威尔顿时坐不住了。他当然坐不住，自己管着美联储，日子本来过得就不舒服，要一直给各种财务漏洞擦屁股，忙得不可开交。结果到头来还是因为特朗普的关税神功，美元立马动荡了起来。这可真是人在家中坐，锅从天上来。于是忍无可忍的鲍威尔立马发声，对关税对等这一政策发出最严厉的警告。然而老特却也是很有主见的人，依旧施压老鲍，非要让他降息。鲍威尔不听，他就直言这小子又迟又错，甚至扬言让他走人。情绪激动之时，直接批判其为大输家，输在鲍威尔迟迟不肯降息，导致经济放缓。这下鲍威尔可真就懵了，他兢兢业业地分析美国经济发展情况，得出不降息也许是最好的措施，然而却突然被甩了一个大锅，成了美国经济停滞甚至衰退的罪魁祸首，是让国家经济发展跟不上国际变化。这场中美关税战中的最大输家，估计心境恬淡如水的耶稣来了，听了这话也要瞠目结舌，欲哭无泪。不难看出，特朗普敌却是想将美国经济呈现放缓的迹象甩给美联储，可实际上任他解释的天花乱坠，也无法改变其关税政策对美国经济造成巨大打击的现实。而中国的一系列有力的反制措施诱敌，却让他叫苦不迭。波音公司的窘境就是这场无意义关税战最好的案例。波音公司作为全球航空航天领域的璀璨明珠，长久以来在世界航空业中占据着举足轻重的地位。自1916年威廉·爱德华·波音创立太平洋航空产品公司后，更名为波音公司，并推出首款获得商业成功的 C 型双翼机器，波音便开启了它在航空领域的传奇征程。在漫长的发展岁月里，波音不断推陈出新，其研发制造的一系列飞机，如7377亿4776万7777和787家族以及波音公务机等，在全球范围内被广泛使用。波音737凭借着可靠性、燃油效率和高价值回报，成为用途广泛、维护和运营成本较低的机型，为航空公司提供了有力的市场竞争优势。波音747更是以其标志性的双层客舱设计，一度成为航空业的象征，在远程客运和货运领域发挥着重要作用。波音777具备一流的航程能力、出色的燃油效率以及舒适的乘客环境，深受航空公司和乘客的喜爱。而787梦想飞机采用了大量先进材料和技术，进一步提升了飞行效率和乘客体验。在世界各地运营的波音民用飞机超过1万架，占到全球机队的近一半，全球 90% 的航空货物由波音货机运输，这足以彰显其在民用航空领域的统治力。中国与波音也有着长期且深入的合作。自1972年尼克松总统访华，中国订购10架波音707开始，双方的合作不断深化拓展。在整个80年代，中国共订购32架737、35架757和10架767等多型号飞机。此后，
合作不仅体现在飞机采购上，还延伸到飞机零部件制造领域。中国参与所有波音在产机型的制造，超过1万架飞行在世界各地的波音飞机上使用了中国制造的零部件和组件。波音在中国的业务每年对中国经济的直接贡献超过15亿美元，涉及多家供应商的采购、合资企业收入、运营活动、培训以及研发投资。然而，在辉煌的背后，波音公司却逐渐积累了诸多问题。长期以来，波音在财务方面就存在隐忧，其复杂的全球产业链布局，虽然在正常情况下能实现资源的优化配置，但也带来了潜在风险。随着国际经济形势的变化以及贸易摩擦的加剧，这些潜在风险开始逐渐暴露。在产品质量方面，波音也遭遇了严峻挑战。2018年10月，印尼狮航一架波音737 MAX 8客机在起飞13分钟后坠毁，机上189人全部遇难。2019年3月，埃塞俄比亚航空公司一架波音737 MAX 8客机同样在起飞后不久坠毁，机上157人无一生还。这两起严重空难总计导致346人遇难，失事飞机均为波音737 MAX 8型客机。调查发现，这两起空难都与737 MAX 客机的机动特性增强系统 MCAS 的自动防失速软件错误激活有关联。为了跟空客新机型竞争，波音公司在没有进行足够测试和验证的情况下，就匆忙推出737 MAX 客机，并且在交付初期，原737飞行员只需在平板电脑上进行1小时左右培训，就被安排直飞新型737 MAX 客机。企业只是为了省下培训飞行员的费用和时间，甚至没有告知飞行员新机型机动特性增强系统 MCAS 的存在。这些问题严重损害了波音公司的声誉，也让全球对其飞机安全性产生了极大质疑。波音737 MAX 客机随后在全球多个国家和地区遭停飞近2年。2024年1月5日，美国阿拉斯加航空公司一架波音737 MAX 9型客机起飞后不久，机舱侧面一处门塞内嵌式应急门脱落，调查人员检查后发现4个本应将门塞固定到位的螺栓缺失。事故发生后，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下令停飞由美国航空公司运营或在美国境内运营的波音737 MAX 9型客机。随后，全球多国监管机构和航空公司也宣布停飞该型号客机。这起事故再次将波音的质量问题推到了风口浪尖。阿拉斯加航空公司的初步报告显示，部分波音737 MAX 9型客机上可见一些松动部件，且发现问题的客机是在不同时间生产、交付的，因此本次事故很难说是偶发，更像是一个严重的工厂产品质量控制问题。美国联邦航空局局长麦克·惠特克表示，该机构在1月之前对波音的监管过于放任。联邦航空局员工也透露，波音员工并不总是遵循规定的程序。1月13日，日本全日空一架波音737-800型客机的驾驶舱玻璃出现明显裂痕。17日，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乘坐的波音737客机在起飞前发生氧气泄漏故障，不得不更换飞机。18日，美国阿特拉斯航空公司一架波音货运飞机在迈阿密国际机场起飞后，发动机出现故障，被迫紧急返航。这一系列安全事故使得波音公司深陷安全与信任危机之中。特朗普政府推行的对等关税政策犹如一场狂风暴雨，重重地冲击着波音公司。由于美国对华累计加征 145% 的关税，中国也采取反制措施，对原产于美国的产品征收 125% 的关税。波音飞机由于总装厂都在美国本土，出口到中国的波音飞机全都在 125% 关税的反制范围之内。这一举措使得国内航空公司引进波音飞机的价格大幅飙升。从经济规律看，中国航空公司此时拒绝接收高成本的波音飞机，实际上是为避免自身利益受损的理性选择，而非刻意针对波音公司的政治操作。中国商务部等相关部门多次强调，中方是被迫加征反制关税，目的是捍卫国家利益和国内产业安全，
并非主动挑起贸易争端，但这一政策无疑让波音公司雪上加霜。在特朗普发动贸易战之前，波音在中国市场占据了半壁江山，每年交付给中国的飞机占波音总量的 25%， 中国是波音最重要的海外市场。然而2018年美国发动对华贸易战，再叠加近年来波音飞机的质量问题，其在华份额大幅下滑，订单流失严重。在此次关税风波之前，波音已深陷安全与财务的双重危机。如今美国对华关税战让波音公司遭遇二次打击。2025年4月，波音公司 CEO 凯利·奥特伯格在财报电话会议上承认，中国已全面暂停接收波音新飞机，波音也将未能交付的3架737 MAX 客机从舟山波音交付中心撤回到美国西雅图。数据显示，2025年波音原计划向中国交付49架飞机，前4个月已交付20架，剩余29架因关税战而前景不明。更为严重的是，中国航空公司原本计划在未来3年接收上百架波音客机，大部分为先前积压未接收的飞机。如果美国一意孤行继续打关税战，这上百架订单可能会被取消或转给其他公司，波音也将彻底失去中国市场。面对如此严峻的局面，波音公司近期不得不积极游说美国政府，希望尽快通过谈判化解关税僵局，尽快恢复对华交付。除了订单损失，本轮关税战还对波音全球供应链造成了巨大冲击。航空制造业供应链极为复杂，许多关键部件在短时间内难以找到替代来源。关税战使得波音从全球采购零部件的成本大幅增加，原本$1的铁运过来可能直接溢价$3，这让波音原本脆弱的生产线又雪上加霜，无法及时交付飞机。原本紧密相连的中美航空产业纽带正被美方挑起的关税战无情撕裂。波音公司为了缓解财务压力，甚至同意将部分业务以$105.5亿的价格出售给 Thoma Bravo 收购公司，试图通过出售业务来获得资金流，维持公司运转。在波音公司陷入困境，中国暂停接收波音飞机之际，印度和马来西亚却表现出了浓厚的兴趣。马航集团的负责人直言，他们正在与波音公司接洽，很想接手中国拒收的客机。而印度的塔塔集团也宣称正在竭力获取波音原本交付给中国的客机。印度的这一行为很难不让人将其与近期的政治动态联系起来。恰逢印度女婿万斯访问印度，他与莫迪从经济一路聊到政治。在他们的访谈中，替代供应链节点成为一个频繁出现的词汇，其核心意思就是美国与印度深化合作，美国向印度转移产业链，妄图逐步取代中国的制造业地位。然而，印度制造业存在着诸多先天不足的问题，早已是国际上众所周知的事实。印度的基础设施建设相对薄弱，物流成本高昂，劳动力素质参差不齐，产业链严重依赖中国等，这些问题严重制约着印度制造业的发展。仅仅靠一次访问，聊几句天，就想取代中国制造业在国际上的地位，简直是天方夜谭。有专家认为，这可能还需要至少500年的时间。印度此次基于接手波音飞机，很大程度上是想借此向美国示好。通过接手波音飞机这一行为，向美国表明其愿意在经济等领域与美国加强合作，积极融入美国主导的产业链布局，试图在国际政治经济舞台上获取更多的利益和支持。对于马来西亚而言，其对波音飞机的兴趣背后也有着自身的考量。马来西亚航空业近年来有一定的发展需求，需要扩充机队来提升运输能力。在波音飞机价格因关税战等因素出现波动的情况下，接手中国拒收的客机或许在价格等方面存在一定的谈判空间，从成本角度来看，存在着一定的吸引力。而且若能成功接手并运营这些飞机，对于马来西亚航空公司在航线拓展、提升市场竞争力等方面可能会带来一定的机遇。但需要注意的是，他们所争抢的波音737 MAX 系列飞机存在着严重的安全隐患，
前文提到的多起空难事故已经充分证明了该系列飞机在设计、制造和质量控制等方面存在重大问题。印度和马来西亚在考虑接手这些飞机时，是否充分评估了飞机的安全风险以及后续可能面临的一系列问题，如维修成本增加、乘客信任度降低等，都值得打上一个大大的问号。在波音公司因中美关税战陷入困境的同时，美国内部也因为关税政策等问题产生了激烈的纷争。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对特朗普的关税政策发出了最严厉的警告。鲍威尔深知，美联储一直以来为维持美国经济的稳定运行，在货币政策等方面不断努力，填补各种财务漏洞，工作可谓是千头万绪，忙得不可开交。然而，特朗普推行的单边主义关税政策却让美元的稳定性受到了极大的冲击。鲍威尔一直致力于通过合理的货币政策来维持美国经济的稳定增长和金融市场的平稳运行，关税政策却打乱了他的节奏。由于关税的增加，美国进口商品的价格大幅上涨，这不仅加剧了国内的通货膨胀压力，还使得企业的生产成本急剧上升，许多企业不得不削减生产规模，甚至裁员以应对成本压力。这对美国的就业市场和经济增长都产生了负面影响。在这种情况下，鲍威尔认为美联储不能轻易降息。降息虽然在一定程度上可以刺激经济增长，但在当前美国经济面临的复杂形势下，降息可能会带来更多的问题，比如可能会进一步加剧通货膨胀，导致美元贬值，影响美国在国际金融市场上的地位，而且降息也无法从根本上解决关税政策带来的一系列问题，如供应链受阻、企业信心受挫等。然而，特朗普却将美国经济增长放缓的责任归咎于鲍威尔，认为他迟迟不肯降息是导致经济问题的关键原因。特朗普希望通过降息来刺激经济，提升自己在国内的支持率，巩固政治地位。双方的分歧在华尔街引发了巨大的动荡。黑色星期一中，三大股指纷纷下跌，美元指数直逼3年来最低点。这一现象充分反映出市场对美国经济前景的担忧，投资者们对美国政府内部在经济政策上的分歧感到不安，他们不确定美国经济未来的走向，因此纷纷抛售股票，导致股市暴跌。而美元指数的下跌则表明国际投资者对美元的信心在下降，他们开始寻求其他更稳定的投资资产，这对美国的金融市场和经济稳定构成了严重威胁。事实上，特朗普的关税政策对美国经济的打击是多方面的。在制造业领域，除了波音公司面临困境外，许多其他依赖进口原材料的制造企业也受到了冲击。由于关税导致原材料成本上升，这些企业的竞争力大幅下降，一些小型制造企业甚至面临倒闭的风险，大量工人失业。据相关统计数据显示，在关税政策实施后的一段时间内，美国制造业的失业率有所上升，制造业产出也出现了下滑。在农业方面，美国农民也深受其害。中国一直是美国农产品的重要出口市场，然而关税战使得中国对美国农产品的进口大幅减少，美国的大豆、玉米、猪肉等农产品出口受阻，价格暴跌，许多美国农民面临着农产品积压、收入锐减的困境。为了缓解农民的压力，美国政府不得不提供大量的农业补贴，但这无疑又加重了政府的财政负担，而且农业补贴并不能从根本上解决美国农产品出口的问题。长期来看，美国农业产业的发展受到了严重制约。在科技领域，美国的高科技企业也未能幸免。一方面，由于关税导致的成本上升，这些企业的产品价格竞争力下降，在国际市场上的份额受到影响。另一方面，美国政府对中国高科技企业的制裁和打压，引发了中国的反制措施，这使得美国高科技企业在中国市场的发展面临诸多障碍。例如，一些美国芯片企业原本在中国市场拥有巨大的份额，但随着贸易摩擦的加剧，他们在中国的业务受到了严重冲击，订单减少，利润下滑。而中国在这场关税战中
采取了一系列有力的反制措施。中国政府坚定地捍卫国家利益和国内产业安全，通过调整关税政策、加强对国内产业的支持等手段，有效地应对了美国的挑战。同时，中国积极推动与其他国家和地区的贸易合作，拓展海外市场，降低对美国市场的依赖。例如，中国通过“一带一路”倡议，加强了与沿线国家的贸易往来，促进了区域经济合作。在国内，中国加大了对科技创新的投入，推动产业升级，提高国内产业的竞争力。中国的新能源汽车、5G 通信、人工智能等高科技产业在近年来取得了快速发展，逐渐在国际市场上崭露头角。从长远来看，这场关税战对全球经济格局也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它打破了原有的全球产业链和供应链格局，促使各国重新审视自身的经济发展战略和产业布局。许多国家开始寻求更加多元化的贸易伙伴和供应链体系，以降低贸易风险。一些国家加大了对本国制造业的扶持力度，试图实现关键产业的国产化和自主可控。而对于一些依赖国际贸易的发展中国家来说，关税战带来的冲击更为严重，他们面临着贸易萎缩、经济增长放缓等问题。在这种情况下，国际社会更加呼吁通过对话和协商来解决贸易争端，维护全球自由贸易体系的稳定。在全球经济一体化的今天，各国之间的经济联系日益紧密，任何贸易保护主义和单边主义行为都将对全球经济造成损害。美国挑起的这场关税战不仅给中国带来了一定的挑战，也让美国自身付出了惨重的代价。而波音公司的遭遇只是这场关税战影响下的一个缩影。未来，美国若想恢复经济的稳定增长，重新赢得国际市场的信任，就必须摒弃贸易保护主义思维，通过平等对话和合作来解决与其他国家的贸易争端。而中国也将继续坚持开放发展的理念，在应对外部挑战的同时，不断提升自身的经济实力和国际竞争力，为全球经济的稳定和发展做出更大的贡献。随着时间的推移，市场对波音公司的未来发展依旧充满疑虑。尽管有印度和马来西亚等国对波音飞机表现出兴趣，但这些国家的市场规模和潜力与中国市场相比，仍存在较大差距。波音公司若想真正走出困境，恢复往日的辉煌，解决飞机的质量问题，重新赢得客户的信任是当务之急。同时，美国政府的贸易政策走向也将对波音公司的命运产生至关重要的影响。从国际航空市场的竞争格局来看，波音公司的竞争对手空中客车公司则在这场关税战中迎来了一些机遇。由于波音飞机在中国市场受阻，空中客车公司加大了对中国市场的投入和开拓力度。中国航空公司在考虑飞机采购计划时，也将更多的目光投向了空中客车公司。空中客车公司凭借其先进的技术、可靠的产品质量和积极的市场策略，在中国市场获得了更多的订单，进一步巩固了其在全球航空市场的地位。这对于波音公司来说，无疑是雪上加霜，使其在全球市场竞争中面临更大的压力。在金融市场上，波音公司的股价波动也成为了投资者关注的焦点。自中国拒收波音飞机的消息传出后，波音公司的股价便持续下跌。尽管期间有一些小幅反弹，但整体趋势依然不容乐观。投资者们对波音公司的未来盈利预期大幅下调，许多投资者纷纷抛售波音股票，转而寻找其他更具潜力和稳定性的投资标的。这不仅影响了波音公司的融资能力，也对其进一步的发展和扩张带来了阻碍。而在国际贸易规则层面，美国的关税政策也引发了国际社会的广泛批评。世界贸易组织 WTO 以及众多国际经济组织纷纷发声，指出美国的贸易保护主义行为违反了国际贸易规则，破坏了全球贸易秩序的稳定。这种单边主义的做法不仅损害了其他国家的利益，也对美国自身的国际形象和声誉造成了负面影响。许多国家开始重新审视与美国的贸易关系，
一些国家甚至考虑采取联合行动，以应对美国的贸易保护主义行为，维护自身的合法权益。此外，从美国国内政治角度来看，特朗普的关税政策也引发了国内不同利益集团之间的分歧和争议。一些制造业企业和工会组织虽然在一定程度上支持特朗普的贸易保护主义政策，希望借此保护美国国内的产业和就业岗位，但更多依赖进口原材料和海外市场的企业以及广大消费者却对关税政策表示不满。高关税导致的物价上涨使得消费者的生活成本大幅增加，许多企业也因成本上升而面临经营困境。这种内部的分歧和争议也在一定程度上影响了美国政府在关税政策上的决策和执行，使得美国政府在应对经济问题时面临更加复杂的局面。展望未来，中美两国作为全球最大的两个经济体，其贸易关系的走向对全球经济的发展至关重要。如果双方能够通过对话和协商，妥善解决贸易争端，降低关税壁垒，恢复正常的贸易往来，不仅将有利于中美两国经济的稳定增长，也将为全球经济的复苏注入强大动力。而对于波音公司来说，这将是其重新打开中国市场、恢复发展的重要契机。但如果双方贸易摩擦持续升级，那么全球经济将面临更大的不确定性和风险，波音公司也将在困境中越陷越深，甚至可能面临更为严峻的生存挑战。在这场没有硝烟的贸易战争中，无论是波音公司、美国经济还是全球经济格局，都在经历着深刻的变革和调整。各方都在密切关注着局势的发展，期待着能够找到一个妥善的解决方案，实现共赢发展的局面。而中国也将继续在这场复杂的国际经济博弈中坚定立场，积极应对，为自身的发展和全球经济的稳定贡献力量。